啊，你这个是怎么认识的？内湖分局康林派出所员警接获金融机构通知，一名75岁的征信老太太将要汇款到不明的个人账户，行员担心老人家被诈骗，立刻通知警方前来了解。去的时候，他就在那边坐了，应该没有，不太可能啊。原来这名老太太听信同事介绍，加入陌生的标会赖群组，每月可以分两期支付40000元，连续投入一段时间后，约2到8年就可以回本。老太太信以为真，想要一次支付56万元，行员惊觉有意报警，远警到场后告知老太太，这就是典型的假投资诈骗类型，老人家才恍然大悟，打消汇款念头，也守住辛辛苦苦存下的血汗钱。记者曹浩成报道。